Attention, this is an announcement for passengers on flight MF381 to Taipei. 我怎么都不想睡，天特别亮也特别的黑，当我深深的呼吸，心中充满想你的甜蜜，想和你走在雨中，想要你牵我的手，傻傻的你不敢说爱，而我也故意要你为我等待，说不出有多么快乐，还是不够，这感觉这一切就好像飘在外太空，别的星球只有我们存在，喜欢和你在一起，无聊的生命也别有趣，让你听我的音乐，分享在每一刻的心情，在一起越来越久，开始会对你在乎，这感觉我们都明白，只要你在身边，日子就亮起来，说不出有多么快乐，还是不够，这感觉这一切就好像飘在外太空，别的星球只有我们存在，爱情在这个时候，我的心就像天气，晴时多云，偶尔有雨，说不出有多么快乐，还是不够，这感觉这一切就好像飘在外太空，别的星球只有我们存在，说不出有多么快乐，还是不够，这感觉这一切就好像飘在外太空，别的星球只有我们存在。亲爱的 Lilian， 谢谢你看完了这部属于我们回忆的影片。这部影片除了记忆我们的经历，也记录了我们的成长。我想说的是，认识你之后，就像这首歌所表达的，只有说不出的快乐，而这感觉就是一切。相信只要与你在一起，无聊的世界也会变得有趣。总之，此刻千言万语已经无法描述我的心情。最后我想说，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我会一直与你相伴，就像第一次你写给我的卡片内容一样。我将拒绝更好更远的月亮，我拒绝未知的疯狂，我更拒绝声色的张扬，但从不拒绝你。